真的不要孩子一咳嗽就马上给孩子雾化、抗生素，甚至输液。咳嗽很严重的，坚持这个方法几天就好了。首先借助一点点温通的油，找到我们孩子的左手，用油将孩子的整个手掌心涂抹均匀。第一个动作顺运八卦，用另一只手拇指螺纹面顺时针转一圈。这个动作可以捋气宽胸、顺气化痰，每次做5到10分钟。第二个动作推4横纹，食指到小指指根，用拇指螺面来回推。这个动作调中行气，清脏腑之热，缓解痰喘、口唇燥裂，每次2到5分钟。第三个动作平肝清肺，这个动作平肝息风、化痰止咳，针对任何咳嗽不用辩证。最后一个动作找到天河水，先滴上温通的油，在小手臂阴面正中线从腕横纹推到纵横纹，这个动作清热解表、化燥痰。